都冇俾芭蕉扇嘅，我系芭蕉扇俾咗我添。你头先系落嚟上去啊？上嚟，使上嚟噶喎，之后，唉，真系搞到乱晒路。哎呀，剧情交代。父亲，前面人我带来了，趁着哥哥不在，哇，佢老豆咁捻巨型。此物一旦物归原主，哥哥点生出咁细噶？火焰山的劫数也便解了。好个破武孙！佢老豆受伤喎，话又冷又插兵。多死不干净啊！可惜。来的不是时候，唔使打牛魔王啊！咁巨，冇得打了。父亲糊涂了吗？小女把天命人带来救你了。是糊涂了，可眼没糊涂。你不是我女儿。父亲此话从何说起？平平吃尽千辛万苦，寻了人灭了火，不就是为了回到父亲这里？早知把眼也戳瞎好了，免得见你作怪。莫急啊，老畜生！这打呢个啊，红孩儿啊，呢个系。这真系红孩儿，这红色嘅。枉我卖弄这般手段。真系红孩儿，哇，咁丑样，真比我哋以前嘅想象都。不如都。我拎呢个嘢争咁远，我打扮做那小妖精，成只红魔鬼扮嘢。你是怎么看穿的？他不像你，面上敬我，心里一点儿不惧。啊！好恐怖。我刚睇咁多只，大佬咧呢嘢最把控。少不得要再把那小贱人抓回来，好好耍子一番。不过眼下先把你们两个好兄弟烧成灰葬在一起，闲情雅致，时候多的是。刚才的能耐呢？要救人，见血真章。哇，火烧！哇！要避喎，要防备喎。哇！中咗喂！该。
哇！哎，咩事？都易事啊！唔难打啊，你唔好二段变就得噶啦。你这孙子，咁啊轻难咗啊，可唔可以炸噶？可唔可以立咗支嘢？哪里就家破人亡。精气未散，只怕不过半晌还能站起来。喂，呕粒乜嘢出嚟？系咪牛王啊？呢个咪传说中嘅牛王？封在胃囊，无人知晓。无限宝石还是系黄色嗰只系咩？咩宝石真系老啦，什么都怕，怕战，怕死，怕老婆。儿子，所以我不敢吃，他来要我更不敢给。呢个系咩嘢啫？我想问，俾咗你，我都吞唔落啦，咁大粒。天命都是苦命。信了这些方便，此番能否再修正果，全凭之前因缘造化。咦，福娘家红还未死啊？冚家拎啊！多亏这张地契符，那土地老儿虽然技不如人。唔系打第二次啊！仆街变身嚟嘅尾啊！好扁啊！哇！醒目啊，猪八戒竟然出现嘅，野钞王食咗粒嘢就变野钞王，食咗粒牛王，哇！日本武士。我说怎么扇了没扇一滴雨，原来一直是你这憨儿在捉弄我。牛哥，老猪来迟一步，对不住。臭小子，叔叔今日就带你父母执行家法。这可以个宅女这宅。
你老尾招，哇，烂巨斧啊！啊，呢条缩开嘢。我接针啫，点会有痛过？孤掌难鸣。玻璃啊，大佬！点打呢只嘢？系咁避喎，又系要。要用隐身打法啊！
么怨的？哇你老尾哇哎呀死咗唔係呀别说笑了难道我族人的天命交代剧情嘅啦其实而家呢度就是灭门之户吗石头里蹦出来的东西屌！喂，你交代劇情啫，唔使一嘢斬死佢。喂，搞错明明我咩料啊，大佬？明明你残血个波两嘢搞掂，玩嘢，我出隐身噶已经，哦，你个臭！
你呀。你老闆啊，应该打死你就挂你契弟。走啊！你老闆Wow.